不同人让方块合体，爸爸让方块合体。哎呀，今天的比赛对我来说太简单了，毕竟我可是一个科技工程师呀。爸爸，你不是修手机的吗？臭小子，你偏要打爸爸的脸是吧？合成方块，首先在地上放上模型工具台，接着拿出方块复制器和任意颜色的印刷块，在这里面铺上一半。铺好以后，我们再拿出另外一个颜色的印刷块，把另外半边也给复制上。你们看，现在这里面一边白色一边黑色，然后我们使用工具台把它给生成出来，这样一个合体方块不就大功告成了吗？我真是个天才。妈妈让方块合体。我华他爸那做的根本就不是合体方块，顶多就是一个方块有2种颜色，我制作出来的才是真正的合体方块。首先我们在地上放上投掷器和一个方块，再放上开关把它给投掷出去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跟着这个方块找到方块掉落的位置，找到以后把这里的方块挖了，在方块底下放上转轴方块启动，然后我们回到投掷器的位置，再放上一个不一样的方块投掷出去。你们看，2个方块就融合在了一起，是不是比狗华他爸做的牛逼多了？不同人制作热水器，新手制作热水器。制作热水器我可太拿手了，幸好我昨天晚上偷偷看了武林秘籍，今天大神就等着被我打败吧。首先在地上挖一个4格深的坑，接着拿出硫磺金沙铺在坑里的第1层，拿出岩浆铺在坑的第2层，然后使用任意方块把坑给封起来，最后拿出水倒在这最上面。你们看，这个热水器不就大功告成了吗？下去洗澡别提多舒服了。大神制作热水器。新手做的那个确实能把水加热，可是它那个温度也太高了，我怕它1分钟。可算是做好了，你们看，水在这上面就被加热了。然后我们来到下面，把下面洞口给打开，这样水就可以流到下面洗脸洗澡。要是不想用了，还可以用方块堵上，把它关掉，别提有多方便了。哇塞，大神这个确实牛。不同人制作传送带，新手制作传送带。制作传送带那真是太简单了，我刚出生就会做了。你也太能吹了。首先我们在地上挖一个1格深的坑，挖好以后在坑的侧面摆上1排的转轴方块，接着我们拿出任意的导电方块放在转轴方块的前面，记得一定要隔着放，不然方块会全部粘在一起。然后再拿出开关放在每个转轴方块的后面，先把放了方块的转轴方块启动，全部启动以后，我们再拿出方块放在空的地方，最后启动所有开关。你们看，我这个传送带不就大功告成了吗？大神制作传送带。新手做的那个传送带看着是不错，但是他那个也传送不了东西啊，还是看我来制作一个真正的传送带。传送带就大功告成了，现在你不管扔什么东西上去，它都能传送到对面，而且不光是物品，就连我们自己站上去都能传送，牛不牛？哇塞，那不是还能当跑步机使用？大神太厉害了。不同人制作炸弹风车，新手玩家。来喽来喽，可算是放学了。今天开学1天没玩游戏，憋死我了。不过幸好这次的比赛我早就会了。首先我们使用方块往地上叠，叠好以后放上转轴方块和1个方块，接着拿出炸药桶当做大风车的扇叶。现在让我们启动转轴方块看看效果。你们看，炸药桶转起来了，这不就是炸弹大风车吗？新手居然成功了，太让我意外了。大神玩家。哎呀，这次勉强算新手成功吧。
但是我制作的炸药大风车可比他的帅多了。现在就看我表演吧。然后把火箭弹放进发射器，就大功告成了。你们看，我这个炸弹大风车帅不帅？一堆的火箭弹在里面旋转，比新手厉害100倍。Nice。不同人制作升降楼梯，爸爸制作升降楼梯。哎，这次的比赛我太喜欢了，升降楼梯可是我的拿手好戏。对，我爸爸是最厉害的。首先在地上挖一个坑，接着在底下放上加号方块，再放上导电方块，然后在洞口放上滑动方块和减号方块，最后站在上面装上开关启动，就大功告成。你们看我这不就升起来了吗？妈妈制作升降楼梯。狗华他爸真是太不负责任了，那做的楼梯多危险呀！要是一个不小心掉下来怎么办？还是看我来教小伙伴们制作吧。你们看，这就是我家的房子，大概有3格高，所以我们要在地上挖一个4格长、4格宽、4格深的坑。拿出龟石楼梯和龟石块，在里面摆好。一个升降楼梯不就做好了吗？想回家的话，打开开关，楼梯就会升起来，我们就可以走楼梯上去，比狗华他爸做的安全多了。Oh my god！ 哇！不同人制作魔方，新手制作魔方。今天我要告诉你们一个秘密，我以前参加魔方比赛获得过1等奖。是全市比赛还是全国比赛呀？都不是，是全班比赛。制作魔方首先需要放出一个模型工具台，接着拿出地形编辑器，在这里面放出一个10×10的大方块，然后再拿出彩弹枪，给每个面像我这样上色。最后我们使用工具台把这个模型生成，就大功告成了。你们看一个逼真的魔方，不就大功告成了吗？这次比赛我肯定能得冠军。大神制作魔方，新手做的那就是个装饰品，我做的魔方可是能转动起来的。现在就看我展示真正的技术吧。你们看，我的魔方大功告成了，每一个面都能转起来，做的是不是比新手那个模型厉害多了？